1945年末的一个深夜，近百名八路军战士用马拉着刚刚从敌人手中缴获的飞机向吉林省通化方向行进。中国人民解放军空军的建立就是从通化这个曾被日军侵占的机场开始起步的。残垣断壁的房子，满目弹坑的跑道，几架残破不堪的飞机，就是人民空军初创时的全部家当。2009年，新中国迎来它的60华诞。伴随着共和国成长的脚步，人民空军也走过了60个春秋。中国人民解放军空军在1949年创建之初，仅有1个中队、10多架飞机。然而，就是这个只有10多架飞机的人民空军，在开国大典阅兵式上的首次亮相，却震惊了世界。1949年10月1日下午3点，北京首都军民30万人在天安门广场参加开国大典。新中国举行了第1次盛大的阅兵仪式。这时，在北京南苑机场缴获修复的17架各型飞机，正静静地停在跑道上待命。下午4时，阅兵指挥部向受阅的飞机飞行员下达了起飞的命令。经过反复摸索和精确计算，决定飞机的起飞按照先小后大、先慢后快的顺序进行，同时还专门选择了3个不同的航线进入点。战斗机速度最快，从通县进入；运输机为中速，从建国门和通县之间进入；其余飞机从建国门东侧进入。17架飞机中，9架打头阵的是 P-51 型战斗机，2架是文式战斗机，3架是 C-46 型运输机，1架是 L-5 型通讯联络机，最后2架是 PT-19 型初级教练机。4时35分，当战车、坦克方队通过天安门时，受阅机群以整齐的编队由东向西飞向天安门，17架飞机形成一个纵队跟进队形，通过天安门上空，与地面的坦克队列相呼应。广场上的人们欢呼起来了，看哪，飞机，我们的飞机！天安门城楼上，毛泽东主席高兴地举起左手，手心朝向天空，有力地挥动着。可当人们还没来得及收回目光时，天空中再次响起了轰隆隆的飞机声，又有9架飞机从天而过，再一次进入人们的视野。天安门广场的人潮再次沸腾起来。此次空军阅兵，共有26架飞机从天安门广场上空飞过，在场参加观礼的外国记者大为震惊。他们在随即发出的报道中声称，一共有26架飞机参加了编队飞行，并惊呼：“中共一夜之间有了自己的空军。”他们通过电波把这一消息传遍了全世界。然而，令人倍感有趣和不解的是，原计划是17架飞机接受检阅，可为何10月1日这一天，天安门上空飞过的却是26架飞机呢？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横空出世，震惊世界，中国战鹰述说传奇。国宝档案讲述开国大典检阅飞机的故事。原来，周恩来总理曾提出，战斗机的飞行速度很快，为了增加受阅飞机的数量，
受阅的123分队9架 P-51 战斗机飞行过后，可以加大速度在复兴门上空做右后转弯，沿西直门、东直门转向建国门，然后与第6分队的教练机相衔接，再次通过天安门。在阅兵当天，9架 P-51 战斗机成功跟进，飞机间的距离衔接得天衣无缝，于是就出现了本是17架飞机却有26架飞机飞行的奇迹。难怪人们都误以为受阅的飞机是26架呢。飞机的架次数量解决了，可导航的问题怎么解决呢？那时候既没有先进的设备，也没有专用的航空地图，只能用北平地图当作航图，用尺子计算出数据，把航线标定，完成飞行。在开国大典上，朱德总司令对此风趣地说，直到今天，我这个总司令才成了名副其实的三军总司令了。10月1日当天的晚上，毛泽东主席激动地写下了气势磅礴的题词，建立一支强大的人民空军，保卫祖国，准备战胜一切侵略者。一个月后，也就是1949年11月11日，中国人民解放军空军正式成立。60年来，人民空军在战斗中诞生，在和平年代中成长，已由初创时的单一兵种发展成为高科技现代化的合成军种。走进中国航空博物馆，眼前的这架 P-51 战斗机就是1949年10月1日新中国开国大典上接受检阅的17架飞机之一。 P-51 战斗机制造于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由美国北美航空公司研制，被誉为歼击机之王。抗日战争胜利后，国民党政府从美国购买了大量的 P-51 战斗机，用以与人民解放军作战。1948年辽沈战役后，人民解放军缴获接收了一批国民党军的 P-51 战斗机，并很快投入战斗中。上个世纪50年代初， P-51 战斗机被苏制战斗机所取代，从人民解放军空军退役，空军将其作为第一代战机之一，参加过开国大阅兵的 P-51 型战斗机作为珍贵文物交给中国航空博物馆珍藏。如今这架 P-51 战斗机静静地陈列在博物馆的展厅里，仿佛在向世人讲述着它那不平凡的历史和传奇。中国航空博物馆的镇馆之宝是一架毛泽东主席的专机。毛主席的专机里面究竟是什么样呢？时隔多年，还是当年的样子吗？我们国馆将和您一起走进毛主席专机。